赤嘴潛鴨又被稱為大紅頭，鳥如其名。雄鳥梳住濃律式嘅 all back 髮型，嘴喙係鮮豔嘅赤紅色，連眼睛都係紅色又或者係棕色嘅，被網友戲稱為最具時尚感嘅水鳥。而雌鳥就冇呢啲特徵，顯得低調好多。頭呈橙色的，嘴部呢呈紅色。每年的這個3月份，溫度氣溫回升的時候，這鳥是一個遷徙的季節，往北遷的過程當中，剛好呢到我們黃皮湖來了一下。這鳥一個是顯得好看，重要的是它這個鳥在我們這邊的安徽呢不易發現。田勝利表示，赤嘴潛鴨主要分佈喺國家嘅中西部地區，之前喺安徽省嘅蚌埠、安慶、銅陵等地都曾經有記錄，合肥就係首次記錄得到。今年加大對生態濕地的保護，還有生態修復工程，可能為他們提供了很好的一個棲息的這個環境。一些水生植物，像水草，還有一些魚蝦，這些水生植物呢很豐富，剛好它過來呢，可能為他們提供了很好的資源。生物調查專家喺對環巢湖濕地進行嘅2024年度生物資源調查之中，一共記錄咗鳥類302種，其中國家1級保護鳥類8種，2級保護鳥類54種，仲有彩環、疣鼻天鵝等13個新晉生態代言人嘅加盟，構建起更為完整嘅濕地生物多樣性圖譜。環巢湖鳥類種群嘅持續擴容，印證咗合肥國際濕地城市建設同合肥濕地保護網絡嘅有效性。隨住江淮分水嶺區域生態廊道嘅貫通，呢度未來將會吸引更多嘅候鳥停留，為長三角城市群生物多樣性保護提供咗鮮活嘅樣本。